我又发现了一个看着不咋地但又很实用的小东西，你家冰箱侧门里的东西是不是也是这样东倒西歪的，直接用这个小隔板给它卡住，东西放在这个小格子里就稳固多了，而且这个隔板还能够根据东西的大小来回移动，十分顺滑，即使是打开的袋子也能立起来，不会撒得到处都是，价格还很便宜。